悠闲看节目、吃点心，或者看杂志、远眺美景。一般车厂都会打造类似的客休室，让车主在车子保养的同时能轻松休息。在客休室喝咖啡、看节目已经不稀奇。有车厂打造一整层的健身房，让你在等待车的同时还能边健身运动。车厂颠覆顾客想象，创新导入占地200坪的健身中心，车主只要简单登记就能使用，有跑步机、重训器材等，还有韵律教室可以拉筋，甚至配有国手级的教练现场指导，专业规格应有尽有，媲美坊间健身房。附加的价值就感觉又提高了，然后我自己也会有比较有意愿，就是会特别选择这里来修车。附加价值服务吸引车主到原厂保养，上路不到一星期就已经成功带起1到2成的来客数。在客户等待之余，是不是可以把等待的心情再度放松，甚至可以来锻炼我们的身体。来这里不仅可以保养车子，也可以保养我们的身体。客休室搞噱头，顶级车除了提供5星级的空间，更引进 Paper 为顾客服务。入座专区按下按钮， Paper 就会走到座位边点餐，桌边还可以无线充电。而超跑品牌的展间更是宽敞奢华。超跑展示中心打造车主专属客厅，有千万级的音响，能享用精华牛肉面等饭店级的美食，让车主仿佛在度假。在这个保养厂待的时间更长久一点，建立客户的一个依赖性以及黏着度，心情越愉悦的状况之下，可能对于这个维修的项目也不会这么的计较。从顶级车到国产车，各品牌砸大钱装修展间跟保养厂，不但增加话题，还能提升车主的品牌忠诚度。三立新闻主播林芳祥台北报道。